天气转凉，多种病毒齐发，许多人因为咳嗽求诊，因为常常一咳就停不下来。而咳嗽其实可以分成5大类，一般的感冒刚开始属于热咳，咳痰声中伴有黄绿色浓痰，到了中后期转为冷咳，这时会变成白色透明的痰。再来是燥咳，常发生在秋天，身体偏干的民众要特别留意。还有一种虚咳，久咳不停，一咳就是好几个月，这种人通常身体虚，心肺功能不好，会老觉得咽喉这里很干或嘴巴很干，主要来区隔是不是真的有所谓的感染所造成咳嗽，还是说天气温度的变化所造成。另外有一种称为饱咳，常发生在暴饮暴食后，伴随胸口灼热等胃部症状，是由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，造成刺激，也可能会有慢性的咳嗽。治疗应该是要去抑制胃酸，抑制胃食道逆流。咳嗽会跟着改善，而这5种咳嗽都各有解方，像是感冒的热咳，病毒正强，不可以吃烧烤、辛辣、油炸等食物；冷咳时则是禁吃冰冷食物，最好也要戴上口罩，以免吸到冷空气。好发在秋天的燥咳，可以多吃木耳，多喝水；心肺较弱引起的虚咳，则可以多吃白果、杏仁来补气。燥咳可以使用一些清肺润燥的食材，气虚没有力气，可以加一些补肺气的药。饱咳和呼吸道没有关系，而是肠胃引起的问题，不能吃得太饱太甜，吃完也别马上躺下来。但不论是哪一种咳，有症状最好还是尽快就医，以免拖得越久，咳到最后怀疑人生。记者王志文、陈明轩台北报道。